闻。今日说法，圈椅、调案、架子床，买家具，老人破费了数十万。有名姓的老黄花红的家具，瓷盘、瓷瓶、瓷菩萨，收古董，商人一掷上百万。差不多大概十次左右。为了收藏，不计代价。可是他们是否真的读懂了这一行呢？今日说法为您播出，打眼。今天节目讨论的这个话题，大家一看到请来的两位嘉宾基本上就了解的八九不离十了。一位呢是白明先生，收藏家，另外一位呢是时事务司媒体评论人。今天请石老师来的原因只有一个，就是最近您好像是发了一篇文章，号称了一个数字叫7000万，什么意思？那是王刚说的，王刚披露现在那个随着咱们收藏热蓬勃发展，大量的老百姓开始加入了，其实本身就是专业人士玩的收藏界，所以形成了全民收藏热。说到的7000万是说现在可能搞收藏的有7000万人那么多吗？这个数字准确吗？好像现在收藏的人已经不止7000万，但是没到目前为止也没个权威机构给个准确数字。7000万的这个数字，不管它是准确不准确，不管它是少了还是多了，就说明现在很多人耗这个。对，耗的过程当中，不是所有的经历都是愉快的经历。比如说我们今天节目当中首先给大家介绍的是三位老人买卖一套家具的故事，看一下今天记者调查。这个叫多宝阁，这是圈椅，这个则是架子床。这些古香古色的老式家具曾经属于这对老夫妇，老先生叫宗仲屈，老太太叫王淑贤，他们现在居住在北京市顺义区。2007年6月以后，这套老式家具转到了另外一位老人的手里。这位老人姓韩，是河北省收藏界的资深人士。2007年年底，发生在双方之间的一场纠纷开始了。连坑带蒙，连抢带夺，不卖不成，你说这玩意儿你怎么办呀？因为呢，这是一场灾难，你以为这是一场陷阱，我叫做。双方都认为自己是受害者，并且都指责对方是在欺骗。而纠纷的缘起则要从2007年6月说起。那时河北的韩老先生听别人说北京有对老夫妇家里有老式家具。老辈子呢，存留的有名姓的老黄花的红木家具，两位老人都70多岁了，身体不好。就是说那个意思，想就说把这部分这个老家具啊，找个人给卖了，结果我就去了。按照国家技术监督局的有关规定，所谓红木家具，主要是指使用紫檀木、酸枝木、乌木、樱木、花梨木、鸡翅木制成的家具。一般来说，红木本身就是名贵木材，而明清时期的红木家具更具收藏价值。所以河北的韩老先生立刻动身去了北京的宗仲屈、王淑贤老夫妇家。看到韩老先生对家具很感兴趣，北京的这对老夫妇为这套老式家具开出了价格。当时他的我们要的价格呢，要了80万块钱，他嫌这个价格太贵，你不要太多了，55万。就这么看着糊涂啊。韩老先生知道这套家具若是真品，那么就会物超所值，但如果是假的，则意味着几十万元会打水漂。怎么才能知道真假呢？韩老先生觉得要跟这对老夫妇聊聊天，说不定能得到什么线索。我们家过去就是开药铺啊，因为药铺比较大，门脸房子18间，我有首饰楼，还有老宅子。过去我们的老店就在崇文门外头，花市斜对个路西楼万全堂。老太太王淑贤说，正是因为祖上家大业大，所以才留下了这些明清时期的老式家具。而老先生宗仲屈则自称是北京建工集团的离休老干部。
原来叫建工局，以后呢就建筑总公司，现在叫一般叫建工集团。叫这老干部还能骗人吗？是吧？得知这老两口的家世和身份，韩老先生决定收藏这套家具。随后双方签订了一份协议，协议约定韩老先生从北京的王淑贤宗仲区老两口家中买走多宝阁、架子床、翘头案、圈椅等18件红木家具以及2尊玉佛，成交价格为55万元。实际上3个月以内啊，他是付了17万块钱。还剩35万，38万，还差38万没有付给。韩老先生说，在签订协议时，他没有找有资质的专家鉴别真假，就付了款项，并且把这套家具拉回了河北老家。随后他四处寻找买家，可是很多人看过这套家具之后就没了下文。从那以后啊，这一年啊，将近一年了吧，一件没卖出去。没人要，都认为是假的。韩老先生觉得有必要为这套家具做一下鉴定了，于是他将这套家具的照片发给了收藏界杂志的专家委员会。经过专家人那边专家鉴定委员会的鉴定，认为这些都是现代的仿品，现代的仿品，工艺品仿品。在这张收藏界杂志专家鉴定委员会出具的鉴定管理卡上写明，根据照片鉴定，多宝阁其龙纹的特征不明显，不是明清的特征，从整体看为现代工艺。专家们还认为韩老先生买来的其他家具也是仿品，没有一件是老的。专家们仅从照片上就鉴别出这些家具是仿制的，韩老先生坚信自己是上当了，他的第一反应就是要退货。我说您这不是你说的那个情况，我希望就是说你把那个我那押金你给我退回来，把这东西拿走。然而韩老先生的这套说辞在宗仲区王淑贤老两口那里可是说不过去的。他说的媒体鉴定啊，我不相信。他没有根据。这对老夫妇认为，由一本杂志的专家鉴定委员会出具的鉴定意见不具有权威性。退一步说，即便这套家具里有假，双方在交易时也是预先说明了的。窑铺是明清的呀，明清就是您家的那个万全堂是明清时期的。对了，所以您觉得您的这个当时卖出去的家具有一部分是明清时期的红木家具？我有一件我也算，你知道不？我告诉他了，我这个就是有买的，没告诉你吗？我这一桌子我得配个椅子吧，我有椅子我还得配桌子吧。王淑贤说，这些家具中有些是祖上流传下来的，是明清时期的红木家具，而有些则是后来配的。您还能记得，就是说比方说是那张床是您祖上留下来的，还是其他的什么是您祖上留下来的？多宝阁有一对儿一个条案，我那独板条案，独板条案就是一个板这么厚啊，一好多点长，那是独板黄花梨的。那么在这套家具中到底有没有真品呢？记者走访了业内人士。马锦涛从事红木家具的生产销售以及收藏多年，我们请他通过记者拍摄到的画面做初步的鉴定。他首先看到的是多宝阁。过去没这东西，没什么东西，这种荷叶就没有，就没有这样的荷叶。对，就没有这样的荷叶，是过去的老的荷叶。哦，哎，而且呢可以比较方便。哦，这种样子。对，它是这样的，你知道吗？哦，它那所以那种带螺丝的那种荷叶的，不可能有东西。好的，你们这种东西还居然。随后马先生又鉴定了条案。一般来讲啊，就是说红木这种东西啊，你看就拿这桌子来说嘛，那红木的东西它如果说是这个经过它这风干之后，它这个收缩啊，木材收缩以后，它这个伸缩缝里的这个木头应该是红木了，它这明显就是白木的，而且这上面这种颜色就是后取的后做的，这还能有什么比这更不真的。即使这些家具不是明清时期的，但如果材质真是红木，那么这套家具的市场价格也是很可观的。最好的对70多万贴补，要是最次的也就个20-30万。
那么这套家具究竟是什么材质做成的呢？这个木条是运到韩老先生家中的圈椅上掉下来的，我们请专家做了鉴别。基本上是柴木里的合同木吧，哎，像他这二十多件的话，也就几万块钱，三四万块钱的事儿。专家的意见归专家的意见，把家具卖到河北的宗仲区王书贤老夫妇仍然认为他们卖出的家具是明清时期的红木家具，并且他们认为交易已经达成，谁都不能反悔。你是干嘛吃的？你是文物协会的鉴定家会长啊，你买这个家具当时你都不看清楚这是真的假的？面对老夫妇的质疑，这位韩先生无奈地告诉记者，其实他对红木家具的收藏也是个外行。因为我是说收藏书的，对这个家具没有研究过。您的主要知识来源是什么呢？就是看那个是杂志呗，看收藏界杂志这些。但是北京的老夫妇认为，就算是外行也得遵守收藏品买卖的行规，这条行规叫做货到地头死。也就是说，从买主把这些家具拉出大门的那一刻起，就不可能退货了。现在就是您就这凳子一会儿的工夫，几天就出来了，跟这一模一样。你照那东西不一样，表面你看一样，那不是明摆的事吗？您的意思就是说把这几十件的拿走了，他们给做成一些那个假的赝品，再给您退回来。对了，怕这个是吗？怕，实际就是这么回事。双方的这场纠纷拖了数月没有了局，最终北京的宗仲区王书贤老两口将河北的韩老先生告上了北京市顺义区人民法院。他们不但不同意退还韩老先生已付的款项，还要求韩老先生继续履行协议。我们就是这样一个诉讼请求，赶快把这个钱38万赶快付清。2009年5月，法院对此案作出了一审判决，被告韩老先生要支付38万元余款。2010年初，二审法院维持了原审判决。买家具打眼，老先生损失了几十万；收瓷器被蒙，年轻商人损失更惨重。大概总数啊，还是100多万多一点。这些人啥都不跟收藏没关，就是赌场的赌徒。追赶收藏大潮，动机究竟何在？交了学费是否就能得到真知灼见呢？打眼今日说法继续播出。白老师，像韩先生这种说弄了一套家具回去，假设啊、假设他真的发现不是明清的红木家具，在这种情况下，收藏界是把这种事叫打眼，打眼，打眼，这是行话，行话。现在的收藏领域啊，您想捡漏，这个几率小到比飞机失事还要低，但是打眼上当，每分钟都得发生，每分钟都得发生，每分钟都得发生。就是在传统领域啊，老时候，打了眼怎么办？打了眼就打了眼了。收藏，尤其是古玩收藏，艺术品收藏，它是一种特行，它是一种特殊行业。为什么你拿出来之后，你再翻回来，不要说过去是这样，你出了这个门，你再进这个门都不行了。最常出现的什么呀？字画。因为过去确实有，你家具还好点，你打一层家具，它会印。字画，你像过去我们这咱们实话实说，很多我们的绘画大师过去都是画假画的。一宿之间完全我可以把这画给你画出来。三天之内我给你做了旧了。5天我再拿回来，你怎么说这画是真的是假的？所以这种事情在历史上出现过。所以呢，在这行当里面就有这么一个不成文的一个规矩吧。我说这文是法律啊，就是。货到地头死。刚才那个案例虽然都是老人，我都无比同情，但是呢，他有一个问题，是不是在形成这个购买的过程中是双方真实意愿？你看那个卖的人家也是祖上人家那感觉着感觉啊，他是真货。那边那人呢，不是你说的喜欢，想弄笔银子。对，哎，投资有风险啊，入市需谨慎啊。对，你自己看走眼了。对，那我们黄里常说一句话，叫人叫人千声不语，货叫人点手就来。什么意思呢？等你讲故事。我就见过这样的人呢，为了说明自己家里边这个显赫，这东西是怎么真，他都敢说他祖上是太监。都忘了这个香火传承的问题了。如果要是一个人他就讲故事，并且后来事实证明他这故事是编的，
是为了让人买货编的，嗯，这算诈骗吗？哎呀，嗯，这个我觉得这有一定的，有一定的诈骗，有一定的诈骗，有点嫌疑了，有一定嫌疑。这个形成的合同可能就是非真实意愿合同，因为他的这种故事有可能涉嫌到涉及到的法律上的行为就叫虚构事实，虚构事实。但是那个是故事啊。基本事实可能是真的，那有可能人家就是大户人家，就是这样。你像我打眼的时候吧，我当时打眼的时候是一个，当时就是一个特别落魄的一个人，嗯、他跟我讲的非常清楚，他说我们家是过去是晋商，嗯、在北京在菜市口开金店的，嗯、我查了，从字号到他说的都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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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但是他给我东西确实不对，嗯，这事你就不好说了。还是我们要告诉大家一个道理，就是说广大收藏爱好者，嗯、拜托拜托，切切，您到了一个不管什么样的一个环境，只要这个故事您觉得您要入门了啊，要听进去了，嗯、赶紧跑，赶紧走，扭头就走，嗯、千万不要听故事。啊，刚才我们讲的这位韩先生还算有点相关方面的知识，而接下来的这位，对于收藏来说，啊，真的就可以算是业余爱好者了，所以他的经历也就更加惨痛。不久前，四川省成都市一位爱好古董收藏的商人陈伟买到了一件宝贝，据说这个宝贝是明代官窑烧制的青花瓷盘子，陈伟对他爱不释手。作为一个包袱，传承他的一个给我们符号，我还是有意，我还是喜欢。明代的青花瓷器是在继承元代瓷器优点的基础上不断创新和发展起来的，数量和质量都有了很大的提高，而官窑烧制出来的瓷器都是专门进贡给皇上的，可以说是千中选十，百里挑一的。当时买到的嘛，肯定还是有一种还是高兴。陈伟说能买到这只宝贝盘子纯属偶然。在这个举办这个展览的过程中啊，大家就互相之间就认识了。买盘子的那天，陈伟去参加了一个有关收藏的活动。活动结束后，他在门口遇到了一个自称是四川眉山农民的人。这个人说手里有一件古董要出手。陈伟听了饶有兴趣，提出要看看货色。于是，这位眉山农民拿来了这只明代官窑烧制的青花瓷盘，上面还沾着黄色的泥土。当地的东西，也就是说，他们是这个他们自己家里面或者这个承包地他们所得的挖起来的。四川省眉山市东坡区古称眉州，是北宋大文豪苏东坡的故乡，自古以来就被称誉为物华天宝人杰地灵之地。如果真的是这个地方出土的古董，那一定很有价值。于是陈伟就花了29000多元钱买下了这只青花瓷盘。那个热潮之中，大潮之中，觉得他这些东西啊，是很符合这种收藏的这种需要，也值得。事也凑巧，就在成交的当天，这只青花瓷盘又被陈伟的一个北京朋友出价6万元买走了。不到一天的功夫，这只盘子就让陈伟赚了3万多元。陈伟确信这件瓷器的确出于明代官窑，那位眉山农民值得信赖。不过他有点后悔，当初怎么就只买了一件瓷器呢？没过几天，那位眉山农民又打来了电话。他们就是说嘛，他们当地的就有了嘛，就是出土了，当地的民间嘛，民间的就是是什么不懂，就跟你说，咦，有什么什么东西给我套路，然后第二天家就会给你打电话，就给你送上来。在第一次交易之后，这位眉山农民不但又卖给了陈伟一些古董，而且还介绍了5个同是眉山农民的人，他们也给陈伟带来了很多明代的青花瓷器。在短短的一个月时间里，陈伟从这些人手里买来了80-90件古董，交易了大概10次左右，大概总数哈还是100多万多一点。为了买这些瓷器，陈伟花了150多万元。在这些宝贝之中，最得陈伟喜爱的是这只黑色的瓶子，瓶底有洪武2年的字样。洪武是明太祖朱元璋的年号，洪武2年距今有600多年了。这样一个瓶子价值多少呢？陈伟从一本收藏画册上看到，和这只黑瓶子一模一样的古董，在前几年的国际拍卖会上竟然拍出了2800万元的天价，这让陈伟兴奋不已。
可是就在这个时候，先前那位从陈伟手中花6万元钱买走青花瓷盘的北京朋友又回来了。不过这次他不是来买货的，而是来退货的。拿到这个货来，检测结果经过机器鉴定和这个目测，鉴定的结论是？鉴定结论都是假的，当时心里面很气愤啊。这下陈伟可慌了，当时就去报了案。四川省成都市公安局青阳分局黄瓦街派出所的民警立即进行了调查。警方首先把那只青花瓷盘重新做了鉴定。成都也有一个权威的鉴定机构，专门请的专家过来。准确说，就是那种现在的仿古工艺瓷器。这只盘子不是古董，那么其他的瓷器是不是呢？警方做了更加细致的调查。有一个细致那个被我们发现了，他说这个货每次人送来的货呢，都是用纸箱装里头，上面有绳子，这个绳子是一个很奇怪的绳子，由三股扭成的这个绳子，然后我们立刻去进行调查，这个绳子江西景德镇出的。根据这条线索，警方奔赴江西省景德镇市，那里的专家确认陈伟所买的这些瓷器全都是近些年景德镇生产的，没有一件是古董。一般便宜的呢几百元一两百元，最贵的一两千元。他把这些现代瓷器啊，就是抹上了一些黄泥，现在可以看到上面黄泥吧，他们人为的抹上去的黄泥吧。在现代瓷器上抹上黄泥，冒充明朝的官窑烧制的名贵瓷器，这样的手法实在是拙劣。那么用这种手段骗人钱财的到底是些什么人呢？他来报案的时候没有任何一个嫌疑人他知道姓名。这个受害人记下的都是农民一、农民二，没有其他具体的人的这个家庭住址啊、姓名，什么都没有。没有犯罪嫌疑人的身份信息和影像资料，警方破案该如何下手呢？我们现在他的衣帽特征，说不定下一步他还跟受害者要联系。警方判断，由于陈伟的报案和警方的调查都是低调进行的，所以那些犯罪嫌疑人应该还不知道事已败露，他们可能再次与陈伟联系。果然在快过春节的时候，陈伟又接到了消息。这六个人是主动的跟受害人联系，又送古董来，也是恰巧了，都约在那一天。得到消息后，警方迅速出击，在当地的一家宾馆内抓获了犯罪嫌疑人，并且缴获了他们带来行骗的假古董。我打的吗？你打的吧？啊，是不是？是啊。我再问下，这个钱是哪儿的？他们要货的吗？啥子货？瓷器了吗？放桌子上。桌子上。是你们带过来的？是。最后在不同的地方抓了六个人。据了解，这六名犯罪嫌疑人都是四川省眉山市人，没有正当职业。假古董从哪来的？就是从那个杜甫草堂那儿的，还有就是那江西那边，好像卖的那个。应该是仿古董，应该是赝品。出去一般也好卖一些，就想多赚点钱嘛，都拼了。目前这六个卖假瓷器的人已经被成都市当地的法院以诈骗罪判处有期徒刑。就我们刚才说的这个往上面糊泥的这个、嗯、很多观众朋友会说、那么傻呀，他们那么不辨是非呀、但是我们换一个角度，谁能保证你不傻？是你看着那个就能看出是真的。这样咱们二位给做个判断，就这个你能判出真假了吗？石老师，这个不能。你不懂吧？因此我不会买。嗯嗯嗯。首先，刚才打了一个这个洪武二年是吧？洪五年，洪武呢，当时烧青花瓷器它并不成熟。嗯嗯嗯。那么，因为他当时也是景德镇很乱嘛，建国之初。嗯。他就从来没有，我没有见过红。不是，关键您看那个二年的那个二上面那个一横，明显的就是造假的时候那一下可能顿狠了是吧？出个那个年字写的歪七扭八，这个真的太。它的标志就是这。对，这如果是真实的，就是洪五年间的。嗯，朱元璋在的话，那是要杀头的，那是对洪武太不尊重了。您现在是说您能看出这个垃圾？这么多年您没有打眼的时候吗？我当然有打眼的时候，但是我不打这样的眼，这个眼太拙劣。就这个眼太拙劣了。太拙劣了。那您打了眼之后，也就
开心的说好，我认，不会吧？不可能！我跟你讲，打完眼之后啊，这个感觉什么感觉呢？夜里边不吃安眠药是肯定睡不着觉的，咬碎钢牙，如这个万丈高楼失脚，真到这种程度，扬子江心断缆崩舟，它不是钱的事儿，它是让你这个内心里边那个羞辱，一个羞辱，还有你对你的自信这个大大打折扣。所以您到今天您都不敢说，你以后不打野。那不敢说，绝对不敢说，而且我也不敢说我懂，永远有你没有懂不懂的地方，思想。我觉得你现在举的这两个例子都有一个非常明确的这个特点，什么明确特点？奔钱去的。这些人啥都不跟收藏没关，就是赌场的赌徒。收藏这个行当很高雅，文人墨客干的事儿。对，古时候都是属于往来无白丁，谈一下我就士大阶层玩的东西。对。因此呢，他是见人喜欢，都不差钱那帮人才玩收藏的。现在呢，商品经济年代，投资渠道狭窄，好多人呢，收藏这个喜欢这个本质先去掉，就奔着投资去了。自古以来，收藏在投资都是高风险的。90年代初，日本人，跟咱情况特别相似，所有美国人、日本人都特有钱。就玩收藏，把全世界1/4以上，对，到1/3的全买了，现代艺术品全买了，梵高的画啊，买了一大批，大概价值是50亿美元左右，总共现代化的方法一年时间啊，若到今天这个画值多少钱？14亿，就往最高估，就是巨大的泡沫。顺着白老师说一句话，就我那心态，想玩吗？真喜欢，玩去，默念几遍孔子的话，知之者不如好之者，好之者不如悦之者。最早的收藏是陶冶性情的，但是这些年呢，它开始特别热，媒体也一个劲儿的给这个收藏热降温，但是越降嘛，温好像越高。刚才我们也说到了几千万的人在收藏，这是一个挺吓人的数字。还是重复那句老话，收藏有风险，入行需谨慎。感谢您收看今天的节目，也感谢二位参与现场讨论，欢迎您继续关注中央电视台第一套节目综合频道接下来的内容。